嗨，亲爱的书友们，欢迎来到书海时光，一个为你每日推荐好书的心灵驿站。赶快关注我们，一起畅游书海，让阅读点亮每一天的精彩。大家好，在今天这个信息爆炸、沟通无处不在的时代，我们每天都在与不同的人进行着各种各样的谈话。然而，你是否曾停下来思考过，我们的谈话是否真的有效？是否真正达到了我们想要的结果？今天，我要向大家推荐一本能够彻底改变你对话方式的书籍《谈话的力量》。这本书的作者是艾伦·加纳 （Alan Garner），他是一位在沟通技巧培训领域有着丰富经验的专家。多年来，他致力于帮助人们提高沟通能力，通过深入研究和实践，总结出了一套行之有效的谈话方法，并将其凝聚在这本《谈话力量》中。这本书的价值不可估量，它就像是一把神奇的钥匙，能够打开我们通往高效沟通的大门。在当今社会，无论是职场中的商务谈判、团队协作，还是日常生活中的家庭关系、朋友交往，甚至是陌生人之间的交流，良好的谈话能力都至关重要。它可以让我们在复杂的人际关系中游刃有余，达成目标，获得成功，更能让我们收获真挚的情感和深厚的友谊。想象一下这样一个场景，一位年轻的销售员在面对一位难缠的客户时，他运用了从谈话的力量中学到的技巧。他没有急于推销产品，而是先认真倾听客户的抱怨和需求，通过真诚的提问和积极的回应，逐渐赢得了客户的信任。最终，他不仅成功地完成了销售任务，还与客户建立了长期的合作关系。这只是书中所传授的技巧在实际生活中应用的一个小小缩影。它向我们展示了掌握谈话力量后所能带来的巨大改变。或者，我们可以回顾一下历史上那些伟大的领袖们，他们无一不是出色的沟通者。比如马丁·路德·金，他那震撼人心的演讲《我有一个梦想》，通过富有感染力的语言和坚定的信念，激励了无数人为平等和自由而奋斗。他的成功不仅仅在于演讲的内容，更在于他能够与听众建立起强烈的情感连接，让人们感受到他的真诚和决心。这就是谈话的力量，它能够跨越种族、性别、年龄和社会阶层的界限，将人们团结在一起，为了共同的目标而努力。那么，你是否也想拥有这样的力量呢？你是否希望自己在每一次谈话中都能脱颖而出，达成所愿呢？让我们一起走进谈话的力量，去探索其中的奥秘吧。积极倾听的打开沟通之门的钥匙。积极倾听是谈话的力量中最为核心的理念之一。它并非简单的听到对方说的话，而是要全身心地投入到对方的谈话中，理解其话语背后的情感、意图和需求。在谈话过程中，我们常常会陷入只关注自己接下来要说什么的误区，而忽略了对方所传达的真正信息。积极倾听则要求我们放下自己的成见和想法，将注意力完全集中在说话者身上。从心理学角度来看，每个人都有被理解和被重视的需求。当我们积极倾听他人时，对方会感受到我们的尊重和关心，从而更愿意敞开心扉，与我们分享更多内心的想法。此外，积极倾听有助于建立信任关系。在一个充满信任的谈话氛围中，双方能够更加坦诚地进行交流，减少误解和冲突的发生。根据马斯洛的需求层次理论，尊重需求是人们较高层次的需求之一。通过积极倾听，我们满足了对方尊重的需求，这为良好的沟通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保持眼神交流，在谈话中与对方保持适当的眼神接触，传达出你对他的关注。例如，在与朋友聊天时，不要四处张望或者低头玩手机，而是要注视着对方的眼睛，让对方感受到你对他的重视。给予适当的反馈，可以通过点头、微笑或者简单的回应，如是的我明白，来表示你在认真倾听。比如，当同事向你倾诉工作上的烦恼时，你不时地点头，并回应我知道这确实很让人头疼，这样会让同事觉得你在理解他的处境。复述和澄清，在对方说完一段话后，试着复述他的主要观点，或者就你不清楚的地方进行提问。例如，你刚才说的是不是这个意思？我不太明白你说的，你能再解释一下吗？这不仅能确保你准确理解对方的意思，还能让对方感受到你对他的话的重视。好处：减少误解。通过积极倾听，我们能够更准确地把握对方的意思，避免因误解而产生的矛盾。在家庭中，如果夫妻双方都能积极倾听彼此的想法，那么在很多家庭琐事上就能减少争吵，增进感情。当人们感受到自己被倾听和理解时，会对倾听者产生好感，从而增进彼此之间的感情。在朋友之间，一次深入的、充满积极倾听的谈话可以加深友谊，获取更多信息。积极倾听有助于我们获取更多关于对方和话题的信息，为后续的交流和决策提供依据。在商务谈判中，善于积极倾听的谈判者能够更好地了解对方的底线和需求，从而制定出更有利的谈判策略。书中提到，积极倾听是一种能力，它能让你在谈话中成为真正的参与者，而不是一个被动的旁观者。这句话深刻地揭示了积极倾听在谈话中的重要性。还有一个案例是关于一位经理，他总是抱怨员工们不愿意与他交流，
后来，他参加了一个沟通培训课程，学习了积极倾听的方法。回到公司后，他开始尝试运用这些方法。当员工向他汇报工作时，他不再只是简单地点头或者打断员工，而是认真倾听，并适时地给予反馈。慢慢的，员工们发现经理变了，他们更愿意与他分享自己的想法和意见，团队的工作氛围也得到了极大的改善。而清晰表达让信息准确传递。清晰表达是指在谈话中能够准确、简洁地传达自己的意思，避免含糊不清、冗长啰嗦的表达。他要求我们在组织语言时要有条理，明确地表达自己的观点、感受和需求。从认知心理学角度讲，人们在接收信息时，倾向于寻找简洁明了的内容。如果我们的表达过于复杂或混乱，会增加对方理解信息的难度，导致沟通效率低下。清晰表达有助于减少信息传递过程中的损耗。当我们能够清晰地表达自己的想法时，对方能够更准确地理解我们的意图，从而做出更符合我们期望的回应。根据信息加工理论，人的大脑对信息的处理能力是有限的。清晰表达可以减轻对方大脑的负担，使信息更容易被处理和记忆。明确主题，在开始谈话前，先明确自己要表达的主题。例如，在向领导汇报工作时，可以先说明汇报的主题是关于项目进展情况的汇报，这样可以让领导有一个心理预期。使用简洁明了的语言，避免使用过于复杂或专业的术语，除非对方熟悉这些术语。在表达观点时，尽量使用简单、直接的句子，比如不要说鉴于目前的市场态势以及我们公司内部资源的配置情况，我认为我们应当重新评估我们的营销策略，而是说我们应该根据市场情况重新考虑营销策略。逻辑清晰，按照一定的逻辑顺序来组织语言，可以是时间顺序、空间顺序或者重要性顺序。例如，在描述一个事件时，可以按照事情发生的先后顺序来讲述；在介绍一个产品时，可以从外观、功能、优势等方面依次进行说明。好处：提高沟通效率，清晰表达能够使对方快速理解我们的意思，缩短交流时间。在快节奏的职场中，这一点尤为重要。减少误解，当我们的表达清晰明了时，对方能够更准确地把握我们的意图，从而减少因误解而产生的冲突和错误决策。增强说服力，有条理的、清晰的表达更容易让人信服。在演讲、辩论或者谈判中，清晰表达是取得成功的关键因素之一。书中写道，清晰表达就像是一盏明灯，它能照亮我们与他人之间的沟通之路。这句话形象地说明了清晰表达在沟通中的重要性。书中还举了这样一个案例，一位工程师在向团队成员介绍一个新的设计方案时，由于表达的过于复杂和混乱，团队成员们听得一头雾水。后来，他重新整理了思路，用简洁明了的语言和清晰的逻辑重新进行了介绍。这次，团队成员们很快就理解了他的想法，并且提出了很多有价值的建议。最终设计方案得到了进一步完善。3、有效提问，挖掘对方内心的宝藏。有效提问是指在谈话中提出恰当的问题，以引导对方深入思考，表达真实想法和情感。它不是随意的、漫无目的的提问，而是有针对性的，能够引发有价值回应的提问。提问是一种强大的沟通工具，它可以激发对方的思维。当我们提出问题时，会促使对方思考，从而引导谈话的方向。根据人本主义心理学，人们有自我表达和自我实现的需求。通过有效提问，我们为对方提供了一个自我表达的平台，满足了他们这方面的需求。有效提问可以打破谈话的僵局，尤其是在双方陷入沉默或者不知道如何继续交流时。一个好的问题可以重新点燃谈话的火花。开放式问题，提出开放式的，不能简单的用是或否来回答的问题。例如，你对这个项目有什么看法？你最近遇到了什么有趣的事情？这样的问题可以鼓励对方详细的阐述自己的想法和经历。引导性问题，通过提问引导对方朝着某个方向思考。比如，如果，你会怎么办？你有没有考虑过？这些问题可以帮助对方拓展思路，发现新的可能性。情感性问题，关注对方的情感和感受。例如，你当时感觉怎么样？这件事对你有什么影响？这类问题有助于深入了解对方的内心世界，建立更深的情感连接。好处：深入了解对方。通过有效提问，我们可以挖掘出对方内心深处的想法和情感，从而更好地理解他们。在心理咨询中，心理咨询师正是通过有效提问来了解来访者的内心世界，促进自我反思。当对方回答我们的问题时，他们也在进行自我反思，这可以帮助他们更清晰地认识自己，找到解决问题的方法。增强互动性，有效提问可以使谈话更加生动有趣，增加互动的深度和广度。在社交场合中，善于提问的人往往能够成为谈话的中心，吸引他人的注意力。书中提到，一个好的问题就像是一把钥匙，它能打开对方心灵的宝库。这句话强调了有效提问在挖掘对方内心方面的作用。书中还讲述了一个案例，一位教师在课堂上发现一位学生总是沉默寡言，
不愿意参与课堂讨论。于是，这位教师开始尝试运用有效提问的方法。他先从一些简单的问题开始，比如你最喜欢哪门课？你周末一般做什么？慢慢的，他提出了一些更深入的问题，如你为什么不喜欢在课堂上发言？你觉得自己在学习上最大的困难是什么？通过这些提问，教师逐渐了解了学生的想法和困惑，并且帮助学生克服了困难，最终学生变得积极主动起来。4. 巧妙说服，让对方心甘情愿地接受。巧妙说服是指在谈话中运用技巧，使对方能够接受我们的观点或建议。它不是强迫或操纵对方，而是通过引导、启发和提供有价值的信息来改变对方的想法。从社会心理学角度讲，人们在面对说服时，往往会受到多种因素的影响，如权威性、情感共鸣、逻辑推理等。巧妙说服需要我们了解对方的心理状态和价值观，找到能够说服他们的切入点。例如，如果对方更注重情感因素，那么我们可以通过讲述情感故事来引起他们的共鸣。根据认知失调理论，当人们接收到与自己原有认知不一致的信息时，会产生心理上的不适。为了消除这种不适，他们会倾向于改变自己的认知或行为。因此，在说服过程中，我们可以适当的制造认知失调，然后引导对方朝着我们希望的方向改变。建立权威性，展示自己在相关领域的专业知识或经验。例如，在向客户推销产品时，可以介绍自己在该产品领域的丰富经验，或者引用一些权威机构的研究数据来支持自己的观点。引发情感共鸣，讲述与对方相关的故事，或者表达对对方的理解和支持。比如，在劝说朋友戒烟时，可以讲述一个因吸烟而患病的案例，或者表达对朋友健康的关心，提供有价值的证据，运用事实、数据、案例等来支持自己的观点。在商务谈判中，提供详细的财务报表、市场分析报告等来说服对方。运用逻辑推理，构建严密的逻辑链条，引导对方得出我们希望他们得出的结论。例如，在辩论中，通过一步步的逻辑推理来证明自己的观点。好处：提高说服力。巧妙说服的方法能够使我们的观点更具说服力，更容易让对方接受。在销售、谈判、演讲等场合中，这一点尤为重要。避免冲突，通过巧妙说服，我们可以避免与对方发生直接的冲突，使谈话更加和谐。在家庭关系中，巧妙说服可以帮助我们解决家庭成员之间的矛盾，增强合作性。当对方接受我们的观点后，更容易与我们开展合作。在团队合作中，巧妙说服可以促进团队成员之间的协作，提高团队的整体效率。书中写道，巧妙说服是一门艺术，它需要我们用心去揣摩对方的心理，用智慧去引导对方的思想。这句话强调了巧妙说服的复杂性和重要性。书中还举了一个案例，一位政治家在竞选活动中需要说服选民支持他的政策，他没有采取强硬的宣传方式，而是通过走访社区，与选民们面对面的交流。他先倾听选民们对当前社会问题的看法，然后运用巧妙说服的方法，向他们阐述自己的政策主张。他建立了权威性，引用了一些研究数据来证明自己的政策是有效的。他还引发了情感共鸣，讲述了自己对选民们生活状况的关心。最终，他的说服工作取得了成功，赢得了选民们的支持。5. 处理冲突，化干戈为玉帛。冲突是谈话中不可避免的现象，处理冲突的能力是谈话力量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巧妙的处理冲突可以化解矛盾，增进彼此之间的理解和信任。冲突往往源于双方的利益、观点或价值观的差异。在冲突中，人们往往会情绪化地表达自己的立场，而忽略了对方的感受和需求。处理冲突的关键在于理解对方的立场，寻找共同的利益和目标，通过沟通和协商找到双方都能接受的解决方案。从情绪管理的角度来看，在冲突中保持冷静，控制自己的情绪是至关重要的。情绪化的反应只会加剧冲突，而冷静的态度有助于理性的解决问题。倾听和理解对方的观点，在冲突中，先不要急于表达自己的立场，而是要倾听对方的观点，理解他们的想法和感受。例如，在与同事发生冲突时，先让对方把话说完，然后复述他们的主要观点，表示你理解他们的立场。寻找共同的利益和目标，引导对方一起寻找双方都能接受的利益和目标。比如，在家庭成员之间发生冲突时，可以问我们的共同目标是什么？我们想要达到什么样的结果？通过这种方式，可以将冲突的焦点从分歧转移到共同的目标上。协商解决方案，与对方一起协商，提出各种可能的解决方案，并评估他们的可行性。例如，在商务谈判中，双方可以提出不同的方案，然后讨论他们的优缺点，最终达成共识。好处：化解矛盾。通过处理冲突，可以化解双方之间的矛盾，避免矛盾的升级。在人际关系中，妥善处理冲突可以维护良好的人际关系。增进理解。在处理冲突的过程中，双方可以更好地理解对方的立场和需求，从而增进彼此之间的理解。在团队合作中，
处理冲突可以促进团队成员之间的相互理解，提高团队凝聚力，提高解决问题的能力。处理冲突需要我们运用各种技巧和方法，这可以提高我们解决问题的能力。在面对复杂问题时，我们可以更加从容地应对。书中提到，冲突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我们不知道如何处理它。这句话提醒我们要正视冲突，并学习处理冲突的方法。书中还讲述了一个案例，两位同事因为工作上的问题发生了激烈的冲突，双方都情绪激动，互不相让。后来，在一位经验丰富的主管的调解下，他们开始尝试处理冲突。他们先各自冷静下来，然后倾听对方的观点，表达自己的感受和需求。在寻找共同利益的过程中，他们发现他们其实都希望公司能够发展得更好，只是对实现目标的途径有不同的看法。于是，他们一起协商解决方案，最终找到了一个双方都能接受的解决方案，化解了冲突。通过以上对谈话的力量中各个重要习惯的介绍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本书为我们提供了一套完整而有效的沟通方法。它涵盖了从倾听、表达、提问到说服和处理冲突的各个方面。这些方法不仅适用于日常生活中的各种场合，也适用于职场、商务等更复杂的沟通环境。这本书的价值不仅仅在于它所传授的技巧，更在于它能够改变我们对待谈话的态度。它让我们明白，谈话不是一场战斗，而是一种合作。我们在与他人交流时，要尊重对方，理解对方，与对方共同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。那么，我们应该如何运用这本书中的知识呢？首先，我们要认真阅读这本书，深入理解各个习惯的内涵和运用方法。其次，我们要不断实践，在日常生活的各种谈话中尝试运用这些方法。最后，我们要反思和总结，在实践中发现问题并及时调整。最后，我想用书中的一句话来结束今天的介绍：谈话的力量是无穷的，它能够改变我们的生活，让我们的人生更加精彩。希望每一位朋友都能从这本书中汲取力量，成为更优秀的沟通者。让我们行动起来，去开启一段全新的、充满力量的谈话之旅吧。希望大家在阅读谈话的力量后，能够运用其中的技巧，在生活中创造更多的美好瞬间。谢谢大家。